绍这么一辆商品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车型呢，是 DRG158 龙。那这台车呢，我们在外形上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惊艳哦，在这几年，真的是一个外形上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佳作。那整个外形上非常的锐利，那跟这个龙呢，这个整个感觉上起来呢是非常的有个相呼应，在设计上呢真的是还蛮漂亮的。然后今天为各位介绍是 JSTC 的风镜加照镜前移组。那龙呢，其实这台车外形设计上已经非常漂亮，你要加上风镜跟前移，事实上呢真的是蛮困难的一件事。那 JTC 在这方面呢，尤其在角度上抓这个角度呢，其实它下了许多的功夫。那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我们等一下来看就知道。那这一组呢，这个是迈可仓库汽车器皿特别选的一个部分。从之前的 S-Max 到 Force 到现在的DRG， 那我们会发现一件事哦，麦克叔叔，我在选这个东西呢，我不会选过于花俏的一个产品，那我会选一些偏向实用性的商品。毕竟风镜本身就是属于实用性的一个商品之一，那所以呢，如果说你要做两者的搭配，那你必须做一个选择。那我们现在看到就外观上来看哦，光是风镜的一个造型跟照后镜的造型的选择就是非常的困难。那像之前呢，我们发现哦，从我们刚讲的S-Max Force 到现在，我同样都选择这一组照后镜的最大原因，就是因为它看得到后面哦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，就是它看得到后面。我为什么不挑一些奇奇怪怪的一些照后镜？当然 JSTC 有很多的照后镜，包含像忍者的啦，像 Z300 的啦，或者是像 T-Max 短板啊等等的，当然装上去会在外形上会更好看，但是确实会遮到不少。那像这组呢，是像530一样，它是530的造型，然后这个标准的长镜骨。那因为你看，我们就以最简单的以把手来看好了，你去看真正的 T-Max， 事实上它的照后镜还是超出于它的把手。那现在依照这个我们现在看起来，透过镜头来看，它的照后镜还是多于把手，所以呢它在视觉上，在视野的后方绝对是没有问题。但是如果你今天变成短板，你的照后镜第一个在下方，第一个挡到的就是你的车手，你的车把的一个部分。那当然你必须在一个漂亮跟实用中间去做一个抉择，就像风镜一样。那麦克仓库我们所选择的风镜呢，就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欧式的一个造法式的一个造型哦。因为 JSTC 的风镜有十几种，那当然你要怎么样去做一个选择搭配，当然你如果真的喜欢其他款式都可以做订购。那基本上我们店里面呢，我还是会挑属于我自己个人认为比较 OK 的一个方式哦。然后第一个，我们刚刚把照后镜的部分先各位说明一下。第二个呢，在风镜上呢，我不喜欢有折角，个人的选择我不喜欢有折角。第二个，我不喜欢有一些奇奇怪怪的颜色。然后呢，下面是一个 M 型的一个造型，那当然也有平的一个造型，正好可以对应这个 DRG 的这个造型的一个部分。所以呢，看起来中规中矩，但是确实非常的一个实用。然后风镜上呢，品质呢都有不错的一个品质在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哈，风镜是油油亮亮的，非常漂亮。那它也不会太黑哦，也不会去造成你在骑车的时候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困扰。因为一般我们坐上去大概是这个角度，大概是这个角度哦。那我们看后面，事实上我都看得非常的清楚。然后这照后镜的部分呢，我们清一色呢就是蓝镜。那这个蓝镜的部分呢，我要特别说明一下 ，JSTC 的镜子蓝镜绝对是非常清楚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镀铬之后再去镀一层蓝镜，它不是
像一般的镜子下面直接，如果便宜的做法呢，就一般的镜子直接镀蓝镜就好了。但事实上呢，有些人反映说，为什么蓝镜会看不太清楚？是因为你不是个镜在镀蓝镜哦，所以呢，做法上，看起来是一样的东西，但事实上好用跟不好用还是有很大的差异性在哦。这可能是有些嫌少的人比较知道的一个部分。为什么？有些人说蓝镜看不到，因为你挑了便宜的东西，就这么简单。那像这次提醒，它的蓝镜是镀个镜再镀蓝镜，所以第一个它有防眩光，第二个在夜晚的时候它不会因为个镜而变暗哦。个镜的话呢稍微会暗一点点，那但是以蓝镜来说它不会变暗，所以它在后方的视野呢是非常棒。然后呢支架的部分是可以向前收折哦，一般都是向前收折，那当然像体面式啊等等也是向前收折居多。然后我们来看它支架的部分，这一组是高低可调，然后还有前后可调的一个支架。那我们来看哦，支架它做的非常的强壮坚韧，所有螺丝都是白铁螺丝。然后支架呢，我们看到这个大概有应该目测起来应该有5mm 这么厚哦，所以呢。我们仔细看一下，你如果要，如果你是懂得做这个工业的这些商品的朋友们，你会发现哦，其实你要把一个铁，然后经过切割，那经过折床，然后当然一些配件，你要做到这样子的角度，这样子的模组化搭配设计。凭良心说哦，还真的不是这么的简单哦。它不是这次提醒每次在做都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结构，它确实都会有一定的水准在。那包含中间的补墙哦，这个都是用这个厚质的这个金属材质来做制造。包含一个快拆，你打开你可以做一个照镜的高前后的一个调整。那下面还有一个快拆，下面开拆的话可以做高低的一个调整哦。事实上非常简单，你看我现在单手操作也是 OK 的哦。所以呢，开发出来的产品呢，都有一定的水准在。或许它不是最完美，但是呢，却是在这个风信前移的照镜中，这次笔芯确实是有相当的一个水准在。那毕竟。这个东西 JSTC 是这个台湾哦，自己台湾所设计制造的一个商品，不管在巧思、在结构上，在照镜风镜的锁点也是使用塑胶螺丝，在选择配件上面，我们看得出来哦，都是有一定水准的程度在里面。那当然包含支架也是模组化的哦。然后呢，特别提到呢 ，JSTC 呢。就是它的风镜不是说只有这样子是锁在大盾牌上，错，它是从车台的喇叭下面的锁点的车台部分开始做一个，它里面有一个这个车头里面有一个应该是四方形的一个大的支架，从车台做延伸，非常的强固，然后再延伸出来锁在这个上面。所以呢，我这样子晃哦，车子都在晃，但是。它的完全的支架是完全不会动，几乎连一点点轻微的动都没有。这个可以减少震动，因为毕竟力矩的关系，它在照镜在外面，它比较不会造成。你如果这里再跳动，那你的照镜第一个你在骑的时候很容易跳动，你的视野就会不清楚。第二个，你的转轴会比较容易故障。那这次 T 的转轴呢，都是使用这个里面有弹片的一个设计。哦，它不是使用螺丝式的一个固定哦，所以在使用上是都有一定的水准在。当然包含你如果有松脱 JSTC 都可以做一个镜子上，你看都有 JSTC 的字样哦，都可以做一个维修处理，这绝对没有问题。然后包含风镜上都有做一个哦 JSTC 的一个 mark 哦，都非常的小细节就可以看出来说一个东西做的有没有用心。那当然在最后呢，我还是必须说到
这次 T 的照后镜与一般的不一样，是它的照镜的转轴是属于弹片式的设计，之外它有一个应该说是一个安全性的一个跳脱的一个设计，就是当你的车子如果真的很用力的勾到东西的时候，我用力的勾到，我现在如果真的很用力往下扳，它这里会跳脱，这个跟这个会整个跳脱出来，为的是怕万一你车真的不小心勾到东西，速度很快或是很严重的拉扯的话，它为了要保护你骑士的安全，它不会只不会像一般都是用大螺丝直接锁住，里面用弹片，而是它是属于一个弹脱的一个机构，你用力扳的话，它勾到东西哦，它的照后镜会直接拉扯断掉，会直接从弹片这边跳脱出去，哦，这是怕一个，这是一个安全上的一个措施一个设计。那喜欢朋友们看参考看看，或到麦克三部机的竞品来做一个选购。那我特别再说明最后一个部分哦，就是风镜的部分。目前各位所看到的风镜呢是标准的一个款式，那这个款式呢也有一个加长的款式，大概会加多了大概三个指头这么长哦。那当然标准款跟加长版呢价格是一样的，那当然你可以自己做一个选择哦，看你喜欢的是哪一种。那麦克参谷机的精品呢我们的都有在销售这个东西，那喜欢朋友也参考看看。那包含像 DRG 的没有风镜单前移的话呢，那当然我们也有。那喜欢朋友看看，或到麦克参谷机的精品来做一个选购，谢谢大家。